要不，因为他那样子的话，其实也做不了什么事。他们这样等于是浪费一个人，就不要理浪他了。费一个人的他这样真的是很浪费啊，就浪费一个人的能力。哎 欸，他们剩17滴啊。是吧？对啊，所以我想说换用杀的，刚刚都已经空装都杀那么多人了。他是自杀了吗？我没有看到人了，那个人消失了，本来发光的哦，不是发光没了，发光没了，发光结束。嗯，那也没有东，那也不发光啊，那也不发光的人。说好的发光呢？没有哦，从来都没有说会发光哦。青金石好慢哦。青金石吗？我这边23个，我这边23个，我这边23个。什么什么？中间哎，暂停暂停！哎，又这样子，又马上又完成了。对啊，可是哎，问题哎，可是之前没有这个问题，电测试过都完全没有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之前都是这样，是有什么条件卡到之类？咕噜咕噜，哦，没有停。嗯，我们之前是都没有五打五过啦。嗯，之前没有五打。在你改过之后。这跟人数应该是没有关系的，跟人数应该还好。哦，哎，家里有人吗？又杀了，有吗？杀掉了，杀掉了，太快！我还在打喷嚏，还没反应过来。还打喷嚏？在打喷嚏的时候就结束了。对啊，我只是打了一个喷嚏，说哎要去打，那就死了。哎要去，没了。哦，没脱妆好吗？是怎么回事？我说隐形药水忘了脱妆，霸气！怎么听得像啊？用隐形药水，然后穿着装备去打人家。那没有发光剑啊？没有发光剑，后来弄掉了。还是追击剑那个是追击剑那个是发光的。追击剑是发光没错。嗯的。啊，我胡萝卜吃完，感觉附近还有。我吸掉他们经验，我现在把我自己武装。因为我想要凑满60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去大杀四方一下。60是什么意思？60就是阵营塔绿宝石。我这边有2颗绿宝石啊，你要的话我到时候给你。我这边好好，我这边26个。嗯，好啦，随便弄一个。锋利二，有可不可以把上面给弄掉啊？那上面看起来很不舒服的，对吧？怎么都是耐久？是我们现在等级比较多，你可以附到感觉没吓我跳，又来，全部弄在一起，又来，这是正常喽。嗯，这次掉去哪？这次缓速90秒。走，倒水其实也没有比较好啊，但对我们还比较有利。哇，你已经要拿到了，好快啊！他们没有在拿、欸，哇，他们放弃了、那你没反应，好，结束了。我现在还受伤，这什么鬼？哎，为什么受伤？还好受伤。你的青金石放哪？在我身上，我给你。你可以放中间宝箱，我刚刚又去挖一点。感觉不会太伤过。身上23个，谢啦。又是耐久，都给我烂东西。你可以身上附几把铁剑之类的，不是拿几把石剑，然后把不要的洗掉就好。对啊，我要洗掉。对啊，因为有的真的还蛮废的。做2把木铲，准备来洗掉。37。强力中，晚上好。强力，我上也是强力，你要不要把我的强力拿走？你说弓吗？你至少可以，对啊，我的弓也是强力耐久，我给你拿去那个铁针，那你直接合起来，我再去补布。好，谢啦。矿物封锁令，矿物封锁令，可是我还在挖。对方使用的吗？可是那个只是维持个几秒吧，那个好像没有很耗。可是我还可以挖、欸，可以挖矿，还是挖起来之后它不会恢复，还是可以恢复哎、欸。他自己对啊，还在挖、欸。
矿工封锁令没有封锁矿哎。我们要自主假装被封锁吗？啊，也对。好，我们自主假装被封锁一下好好。啊，被封锁了。那是他们使用对吧？对啊，他们用有人在上面了，有人在上面了，有人在上面了。好了，我们假装被封锁一下。在楼顶上。好委屈的感觉。对啊。嗯。在上面吧，我们不管你。游戏这样讲，我们要。不是，重点是他死掉之后，他的身上的装备都会是我们的，但没有用啊。欸，我有60个了。欸，应该是说挖掉，目前现在是挖掉，它不会回复。会回复。会回复吗？对，会回复。我刚刚就是会回复。对啊。欸，你们要过去了吗？什么？他们不够。对，你知道他们被封了是什么？你测错边了啦！你测错边。你两边设错边了，我设定错了，封锁了啦，封错啦，对不起，我都反了，你赔他们10点生命值，对啊，你反正你可以回复他们的10点生命值，欸，你们还要装一下弄一下装备吧，你谁有等级啊？我有10等，你有10等是不是？那你帮我过来这里。好啊。那个交易所。交易所。对，交易所。不用。对。帮我合成这两把弓。10点。哦。有了22了。耶、yeah, ，谢谢你。Okay. 你们要出动了吗？你要出动啊！你们要出动前，我可以去弄个无敌啊。哎、欸，你无敌有设好吗？会弄到他们的吗？你可以用看看，应该不、oh. 应该不会啦。我到桥上了，也没测过的用看看。好、啊，用用看啊。好，再无敌。我刚给他们那个中毒，所以他们有两，这、欸、刚有中毒。你的没有改到。你的无敌现在只有30颗。30颗而已。你的无敌上面写60，可是拿的时候是拿30颗换。你到时候要改。应该是你之前的时候是用哦，对，无敌是改成60，是30颗没错啦，是30吗？嗯，上面写是写60吗？上面写60啊。这么强，那我们可以过去了。我们有90秒的时间。有人多紧？我是无敌。对。他们人怎么感觉好少？对啊，我也觉得。躲在那个交易所。交易所。有吗？他们为什么要躲在交易所？欸，真的欸。你干掉他了吗？你掉了。我干掉了。欸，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，我加血量，我加血量。好，好。哎、欸，我进。天啊，我被挖很快，他们。我进，有没有人在我进？等一下，我们有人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有没有人在我进？有没有人在我进？没有，我的天哦，不是吧？有没有人在我进？八级。哎、欸，我赢了。没关系，我挖完。我们赢了，好险啊！挖完了，375，好紧张。哎、欸，奇怪，我刚刚听到有抖内的声音，不对，好是讯息没有出来。我们刚刚没有人在家里哦、喔，没有人在家里啊，全部都是了，还是获胜好不好？太好笑了。我真的弄反了，怎么有一个人已经有一个人已经是灰半透明了？啊那個、对啊，为什么？他是透明钥匙，也不是隐形模隐形。我、哦、是哦，因为我们创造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半透明。哦，对，同一队可以看到。哇、啊，不行，太好笑了。为什么会有终结传送？这就是跟五个巧克力在作战的感觉。都不在家，都没人在家。接下来挖是鸡眼，你是我们刚刚是无敌是谁用了？我们用了吧？对啊，我刚对啊，那正常啊，那是鸡眼是因为我们用了无敌令啊。
我们也用无那个阵营无敌，所以你们当时没有说撬不到。啊，好笑。这个好多，他就要被血。我刚快挖完了，然后他就说不行不行，我帮他们加血，然后我就再跳下来挖是机器人，然后我再绕回去。跳下来挖是机器人是什么意思啊？不是因为我们的那个核心变成那个无敌状态啊，他们来的时候刚好看到是无敌，所以那很正常。我们有用无敌令。他一边听着被我这样，一个那根本就是五个巧克力，你知道？所以是改成30颗而已、哦。我打了他们62滴的核心生命点数，杀了24个人。有人在玩呢？怎么又是34个人？咦，这上面我超强吧，承认吧，又是他。我没有无敌。好用吗？哦，我现在知道连我的 MOD 是属于耳烂战术的那一群。百二哦，高度120。不是啊，他就算从这里来，也只能来一次而已啊。对吧？我觉得他们是重新用泥土吗？没什么样的效果、欸。啊，掉下去。小雨，你有没有看他们家的交易所？没有哎、欸，很漂亮，你可以来看一下。好，看一下。我不要放放片哦。他们已经做过一孩，很强，可是感觉很像屁孩。好烦哦！对你的感觉。好，我帮你弄掉了。好烦，好乱哦。错边。还每次讲不错吧，还蛮漂亮的。你说这一半边吗？这一半边可以了。这半边啊，这半边，尤其是这半边啊，这半边特别漂亮。这半边好乱，好不舒服哦。而且从这边你就会看到他们只用春那个弓箭的，其他人都没有用到。啊、后面是我没有堵。啊！生气了，生气了，对不起。啊！至少我没有挖他们书柜啊，因为我没有做斧头。丢掉。现在打安德也要打太久了吧？我的有，因为有巧克力，所以他们才这样做。干嘛？不是要打五下安？那是我这边的 MOD 讲的。仿效巧克力战士。仿效巧克力战士。就是以后歼灭工程站变成导弹工程站了。真的？比双方谁会导弹？哎、欸，我还以为要60颗才行，我还挖到60颗绿宝石哎、欸。我箱子里面还有想30颗，要啊，那个无敌啊！我刚想说，因为他们血还蛮少，可以无敌两次，可以放个无敌，然后再过去。哎、欸，所以那个无敌，我可以在他们家放指示牌吗？嗯，带一些东西放在他们家。好啦，差不多准备休息啦。我还在思考怎么防这种从上面直接叠上来的战术。叠上来，我真的觉得还好啊、欸，因为你一定会看到他啊，而且他这只有一次。之后他上面如果有攻击，他们在我们爬上来的时候，一定会帮我们射下去啊，就不用上去啊，这样就一个人防守看着就好了。对啊，反正不是这样之后，就变成说我们以后真的要全员出击的时候，一定就是真的不能全员出击，有三个人就最多只能有三个人出去而已。相反，他们也是有一个人在这里啊。对啊，而且重点是他这个就是只有一次性的啊。你看，如果他坐楼梯什么的，就还可以重复使用。他这就只有一次性，就没什么太大的功效。我不能去对面阵营，我觉得还是这还好，还是要弄。我觉得还是要弄那个啦，就是要留一个穿满装的在家里面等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就是、一定是要有人防守。手板就要有穿。有啊，我就是那个人呢、啊，我就是在、啊、就是刚把弄好装备，然后就在家里守、啊。刚那场不太算，因为我们已经很free啊，而且又无敌。对啊。我们冲过去，我们也不是去挖，我们是杀掉我们的那个灯。你们真的是很恶劣。但为什么一直打灯啦、啊？所以把灯敲掉啊。啊，怎么会打灯、啊？还我只能够拿中间的那个。中介灯，然后来补。哎、欸，中介灯被他们拿回去了是不是？中介灯吗？没有啊，中介灯都没有被拿走、啊，都被拿走了，可是都没有再出现了、啊，奇怪。
是拿回去，那我们是被拿回去收藏的，是不是？中介灯。哎、欸，这两颗是我塞回去的灯，我知道。可是这原本不是有一个中介灯吗？好啦，那台我这边有个中介灯，差不多啦。对啊，先关台啦。先让我做一件事休息啦。好。下次有机会再一起玩。那个绿宝石矿在哪里？哦，找到了。完喽！先让我做完这件事再说。好，玩玩。拜拜。我把他们的装备全部都去掉。拜。